这天，小龙虾搁浅在岸上，小乌龟深感胜之不武，遂驱虾下水。小龙虾坦被鹿围，小乌龟心有猛虎，细嗅虾尾，却并不成虾之威。待虾缓缓入水，小乌龟紧随其后，瞅准了开咬，小龙虾如离弦之箭，霎时弹出屏幕，复来再战。小乌龟迅速开咬，小龙虾无力招架，小乌龟死缠烂打，小龙虾困兽犹斗，垂死挣扎。此处作者鸣金，双方休战，休整再战。小乌龟瞄准了开咬，小龙虾孤注一跳，龟口逃生。小乌龟是鸟伏衣去，深藏功与名，未完待续。